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宇峰，欢迎收看本期视频啊。那么今天给大家带来的还是咱们的 UFC 游戏的一场超级精彩的对决啊。那么今天我们的布鲁斯利李小龙将要迎战一位非常有来头的选手啊，这个选手就是加拿大的一个黑帮老大啊。这个黑帮老大呢也是专门啊找到李小龙，说要和他打一场。那龙哥也是接受了这次替擂。那今天的比赛我们可以来期待一下啊。这边双方选手也是在台上已经准备就绪了，我们可以期待一下接下来的对决啊，一定是非常的精彩。这边主持人说 It's time 啊，比赛时间到了。右边来自加拿大的选手啊，加拿大的黑帮老大，6.1英尺，150磅啊，量级是差不太多。而这边是我们的布鲁斯利李小龙接受这次挑战。Blues the Dragon Lee 李小龙，那么这边裁判也是把双方选手啊叫到舞台中间，讲解一下今天对战的规则啊，要注意的事项。这边双方碰拳准备开打，今天的比赛一定是非常的精彩啊。 Fight 比赛开始。这边李小龙上来一记左边腿，再加右边腿啊，这边是腿技的一个交锋，又是一个右冲拳啊。李小龙这边是拉开了一个距离，双方拉开距离之后，李小龙率先进攻，两发冲拳，一个回旋踢，非常精彩的进攻啊！李小龙现在是占据了一个进攻高潮的上风，又是一记上勾拳。李小龙这边又是一个闪避，哇，非常精彩啊！这个闪避反应速度非常之快。这边又是一个右边腿，哎呦，这边想回旋踢被打断了，有点可惜啊。看一下李小龙这边怎么选择，哎呦，又吃了两腿，有一点伤。李小龙这边接住一腿，一个回旋踢，非常漂亮的一个反打。哎呦，这边又吃了一腿啊！李小龙现在这个地方非常的危险啊，非常的关键，看他怎么抉择。这边被抱住。李小龙这边挣脱了，防住，哎呦，两发冲拳，一个踢腿，但李小龙这一波的进攻好像没有造成特别大的这个实质性攻击啊。对着傅博莱两发冲拳，一个左边腿，非常的漂亮，这是一套组合技。李小龙这边吃了两招之后，再次展开进攻，又是一套连环进攻啊，右边腿，一个左踢腿。抱住啊，双方抱在一起，然后这里我们看一下是谁要进行一个进攻。李小龙这边想进行一个吸顶，被挡住，第二招打中，第三发吸顶又被挡住了啊。李小龙现在被限制的非常的难受啊，这每一招啊，每一个吸顶都会被这个黑帮老大给他防回去啊。这黑帮老大果然是驰骋了这个江湖这么多年，还是有些这个看门本领的啊，非常的强劲。那么这边李小龙想回旋踢又被打断了，哇，非常的强啊。李小龙这边接住了一拳，又是一踢，漂亮，一个高踢，闪避一脚啊，接住，一发冲拳，哇，吃了一脚，看李小龙这边怎么抉择。一个闪避防住，又是一个后闪，一发直冲拳，抱住啊，非常的漂亮，松开了，有点可惜啊，这一轮进攻。两这边一个直勾拳，又接住踢过来的一腿，想反打，进攻不是特别明显，这边很漂亮的一个回旋踢。
打到墙角，拉开了一个身位。李小龙这边还是在寻找一个进攻的机会，踱步到中间的舞台，李小龙防住一记右边腿，两发闪避，一个回踢，非常漂亮，这个时机抓得很好。一发冲拳挡住啊，挡住一个踢腿，又是对腹部一发冲拳。那这个时候李小龙应该是要寻找一个进攻机会了。我们看一下这边一个右边腿，哎呦，又是一个回旋踢，一个直踢，你们这边哨声吹响啊，我们的李小龙应该也是以这个技术的优势获得了本场比赛胜利啊，因为这个总场的得分应该是李小龙要高一些的啊，那么也是轻松的获得了这场比赛胜利。李小龙这边啊，非常多的精彩回放。那么也是感谢各位观众的收看，咱们这期视频的内容差不多到这就要结束了。如果你喜欢这期视频的话，不要忘记点赞、收藏还有关注，每天都会给大家更新有意思的视频。那么各位观众朋友们，我们下期视频不见不散。